袁嘉伦耀眼的心，大波及娱乐界，欢迎大家订阅点赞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。当你听到袁嘉伦这个名字，可能会联想到他作为运动员的十年奋斗，也许会想到他在航空业的六年历练，或者会想到他和女友五年的深情厚谊，最终走入婚姻的殿堂并育有一子。他的名字像是一个美丽的诗篇，每一个字都充满了力量和希望。我对袁嘉伦的敬仰并非源于他的成就，而是他身上所体现出的毅力和坚持。他的故事告诉我们，无论是在运动场上，还是在航空业，甚至是在感情的世界，只要你愿意付出，只要你敢于追求，就一定会有收获。他的生活态度让我更加坚信，所有的努力都不会白费，该来的都在路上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袁嘉伦这个名字对我来说，已经不仅仅是一个普通的名字，而是一种精神的象征，一种不断努力、不断追求的精神。每当我在生活中遇到困难，我都会想起他，想起他的坚持，想起他的毅力。他成为了我的精神支柱，成为了我生活的动力。如果爱有时间，我希望时间能倒流一点，让我可以在16年就对你说，你是我的荣耀，你的每一次成就都是我为你感到骄傲的理由，你的每一次挫败都是我为你感到心痛的时刻，你的每一次努力都是我为你感到自豪的瞬间，你的每一次笑容都是我生活中的阳光。如果爱有空间，我希望空间能变换一次，让我可以为你开次任意门去想去的地方。无论是运动场上的热血，还是航空舱里的冷静，无论是恋人间的温暖，还是父亲的责任，我都想要和你一起分享，一起体验。如果爱有选择，我相信选项已经固定了，让我可以无论重来多少次都选择袁嘉伦。因为你是我的骄傲，你是我的努力，你是我的希望，你是我生活中的一道光。袁嘉伦，你是我心中的星，是我生活中的榜样。你的每一次努力都在告诉我，只要我愿意，只要我敢于，我就可以实现我的梦想。你的每一次坚持都在告诉我，只要我不放弃，只要我肯付出，我就可以拥有我想要的生活。你的故事，你的精神，你的努力，你的坚持，你的爱，你的希望，都在我的心中留下了深深的烙印。我会永远记住你，记住你的名字，记住你的故事，记住你的精神。袁嘉伦，你是我心中的英雄，你是我生活中的光，你是我未来的希望。我会永远支持你，永远为你加油，永远为你骄傲。你是我生命中的一部分，是我心中的一颗星。你是我的荣耀，是我的希望，是我生活的动力。你的名字对我来说，已经不再是简简单单的文字，而是一种鼓舞，一种动力，一种坚持，一种希望。你的名字已经成为我生活中的一种信仰，一种对美好生活的向往，一种对未来的期待。你的故事，你的经历，你的坚持，你的努力，都让我深深地感到，只要我们愿意去努力，只要我们愿意去坚持，就没有什么是我们不能够做到的。你的故事，你的经历，让我更加坚信，无论我们在何处，无论我们身处何时，只要我们有梦想，只要我们有希望，我们就能够创造出属于我们自己的美好。你的爱情，你的家庭，让我看到了你的温暖，你的付出，你的责任。你的爱情，你的家庭，让我看到了你的真诚，你的坚持，你的勇气。你的爱情，你的家庭，让我更加坚信，只要我们有爱，只要我们有家，我们就可以拥有一切。袁嘉伦，你是我心中的英雄，你是我生活中的光，你是我未来的希望。你的每一次努力，你的每一次坚持，你的每一次成功，都是我生活的动力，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你是我的荣耀，是我的希望，是我的梦想。无论何时，无论何地，无论何事，我都会记住你的名字，记住你的故事，记住你的精神。你是我心中永恒的星，你是我生活中的光，你是我未来的希望。袁嘉伦，你的名字是我生活中最美的词。欢迎在大波及娱乐界下方点赞留言，不要忘记打开小铃铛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